Open your mind， 就爱教育电台。欢迎收听《胎绿游乐园》。回到节目的现场，《胎绿游乐园》节目，我是袁永清。今天很开心，在行动会客室呢，有三位好久不见，但其实我因为他们脸书一直丢影片，我也没有觉得那么久，他们可能比较没有常看到我，但我很常看到这三位朋友：令晴、依璇、依心、雨欣的这个孔雀眼在我们的现场。Hello，Hello， 我是 Jedi， 是孔雀眼，我是令晴。我是雨欣，我是依璇。依璇还好吧？看起来哦，因为我刚刚搭捷运错过了一班，整个要等五分钟，我就很紧张，所以就用冲的。哎呀，我们不是 live show 还 OK， 就算是迟到很不行，迟到不可取，真的要大家要提前出门啊，要以防万一。如果是 live show 的话，就是你们 FaceTime 他快一点，就直接了，对，在 FaceTime 捷运上连线这样。也不错啊，这个效果会蛮好的。现在的科技已经没有办法阻碍你了。先讲一下好不好？这个回顾2020这一整年，你们最大的心得是什么？不管哪一种方面，生活啦、工作啦、音乐啦 ，anything， 谁先来？好，那我先好了。好，突然因为这题最近蛮常被问的。嗯，我2020最大的转变就是我受洗了。嗯，我现在是进入基督徒，我现在是成为一个基督徒这样。嗯、然后对我来说。这件事情让我在看待每一件事情都会有，它自动会成为它调整好我的眼光。OK， 比如说，虽然我可能被欺负，可是我现在都会觉得，我反而是看到了我的团员很爱我。哦，就是他让我，可是三位现在都是基督徒吗？我只有你而已。对对对，哦，这是一个很大的转变。了解。不好意思，我现在还是非常的喘。那我来帮他接着讲好了。团员接话吗？我来帮他接。对啊，我觉得今年就是一个，因为疫情的关系，然后我觉得算是一个可以重新审视每个人自己内心世界的机会。嗯，然后再从生活反映到工作上，就很多东西都有反思的。喘息的空间，对，大家都有这样的感觉。对，就是终于有一段好好的时间可以内观自己，就是你有时间休息了嘛，你可以反思超多事情。像我最近最大的题目就是，我在充满烂事的过程中，都会让我回头看到我现在珍惜的，我拥有的。可不可以请教一件事情？哎，烂事是指？说自己 Q 关键词，糟糕，糟糕，好会抓关，很多烂事，很多那种你会觉得哇，为什么啊？你们都不会动点头脑吗？不行，就是适可就点到为止。本节目是很多音乐圈内的人会听的，所以你我没有我，可是我讲的是我个人自己生活的面向的部分。OK， 就是我心境上，然后我套用，就是我是有烂人吗？遇到一些火花跟冲击，对，比如说楼下的水电工还是什么的，就是一些会让你很无力的事情。OK， 然后你很想去纠正，可是你也没办法的时候， okay. 我就会觉得哇，我其实拥有的很多。比如说，我之前前几天在烤肉的时候，我还对他们说，我现在要爱的存款，因为我很想要告诉他们，爱的存款是一件我跟朋友自己取的啦，它是一件不要吝啬去说感谢的话。OK， 然后我就突然对他们爱的存款说，我最近发生的事情让我都觉得哇，孔雀人好有爱哦，孔雀人是一个。他们让我发现伙伴是可以好好做好自己，然后也是在珍惜彼此的一种行为。是、嗯，这就是很有爱的工作模式，都让我就反而让我觉得是感动的。我反而没有因为那些我觉得不愉快的事情，变得更低迷。我没有，我反而因为我自己心境看待事情的角度整个扭转。这是我2020最大的收获。我如果有爱的存款，我就会送我每个来宾。iPhone 12这样的，哇，我真是好有爱啊！
好有爱。突然等于真的存款，真话我要真的存款，我也想要，谢谢大家。因为我觉得我们前几年活动真的比较马不停蹄一点，是，然后比较少有机会这样真的静下来。我觉得上次你们来的时候都处在一种我随时都处在要上下台表演的那个状况。对，的确是那个状态。然后今年真的比较沉静下来，比如说我们三个以前见面的话就是工作或是巡回，然后就是日夜相处，但今年我们就是有一些新的活动，比如说去爬山。啊，见面就是爬山啊，爬山，而且多了很多聊天的时间。对， 对， 对，就是虽然开始工作量减少很多，可是其实我们还是在相聚，然后我们讨论，例如说2022年的营运计划等等，就是会加深彼此的认知，还有我们会共同去思考未来的目标，而不是在一直在想我们下一次表演要演什么歌，我们要准备什么。突然变成真的在过日子、过生活起来了。对。對哦，因为我最近一直在疯看那个 Netflix 的 Emily in Paris， 然后他第一集就是他被公司派去巴黎的时候，所有整个办公室都是法国人，然后当他对所有这些法国同事说，这个我来就是希望大家可以更努力工作的这样子，然后所有的法国人都不鸟他，因为他讲英文。第一个他讲英文，然后第二个大家都觉得说，我们没有人喜欢工作啊，我们是要生活的，就是而且我觉得生活跟工作其实很重要，有时候要生活的有感觉，工作起来，可能我们做艺术创作的是这样子吧，工作起来会比较有想法或者什么的，这可能就是生活跟生存的差别，是啊，是一种心态问题，是，对，但是创作又很靠日常生活的体验，生活，对，如果你没有生活，你可能就没有创作。就一个女性音乐工作者来讲的话，表演这种可能又需要感性又需要体力然后激情，跟生活里头，你要去缴手机费哦，你要去就是理性面对这些事情，你们都 balance 得很好吗？不会说偏哪一边多哪一边不平衡？我觉得以我个人在团内担任的职位，是我其实没有什么差别、哦、真的、啊因为你知道处理 program 这种东西是需要很认真的，就像我什么时候要缴电话费一样清楚认真了解，反正真的就是要 program 好，对，对我来说是一样的状态，但当然上台你不能就是把这个很精准那种会计师脑袋放在台上大家会觉得你太严肃了。我觉得这就是团体的那个价值、欸、就是互补，是因为我应该算是比较生活白痴然后创作性的人，你完全就是感性脑就对了啦。没有，其实我有时候也蛮理性的。比如说？比如说遇到一些烂事的时候，烂事，渣男跟烂事同时冒出来。该、啊、理性的时候还是要理性。是，但如果就工作层面来讲的话，雨昕真的是在团里面担任一个理性的担当這樣。了解。对、所以你们算是理感之间balance 还不错，火花的蛮不错的，还不错。对，但2020其实孔雀也有新歌，对不对？对，有两首吧。是，我们要先听哪一首好？先献给那些坏事吧。好、啊，那先你会有报应。好，我们先听这一首歌，好贴切啊！我先听多少？就爱教育电台。嘟嘟嘟嘟，咻比嘟爆。